1950年7月10日，抗美援朝运动正式开始，我国240万志愿军先后奔赴朝鲜战场，为反对美国侵略朝鲜做出了巨大贡献。1953年7月，参战双方签署朝鲜停战协定，标志着抗美援朝运动胜利结束。但战争虽然结束了，我国志愿军却并没有立刻回国，反而在朝鲜滞留了整整五年，一直到1958年才全数撤回中国。那么志愿军在这五年时间里到底做了什么事呢？战争结束之后，朝鲜国内满目废墟，因为承受美国飞机的狂轰滥炸，朝鲜平壤市几乎没有一座完整的建筑。面对这样的情况，我国志愿军接受邀请留在朝鲜帮助他们重建家园。当时志愿军曾提出口号，要像建设祖国一样的来帮助朝鲜人民建设朝鲜。在此过程中，志愿军们冒着严寒破开冰层，潜入5-6米深的江底勘察大同江铁桥的桥墩损坏情况，并在缺少起重设备的情况下奋战七个多月，建起了一座新的大同江铁桥。此外，在战后五年时间里，我国志愿军帮助朝鲜人民重建铁路桥梁4260余座，修复被破坏的水库八座，并新建起了平南灌溉工程、圣湖里灌溉工程等大型水利工程，帮助朝鲜尽快恢复农业灌溉，还建起了大量医院、学校、办公大楼。直到1958年志愿军撤退时，共帮助朝鲜民众修建民房 4.5 万余件，植物3600万棵，运送物资6.3万多吨，感动了无数朝鲜人。要说这三国中的吕布从没杀过一员大将，却被后世尊为三国第一，就因为他有一个记录无人能破。什么记录你知道吗？感兴趣的朋友可关注探秘历史，回复吕布即可观看。